不知道你们这些人是何人，竟然敢在这里打架，还敢在这里杀人，不知道你们是何人，竟然敢在这里杀人！我们是来救你的，不是来杀你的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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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是来救你的，不是
去见阎王吗？喂，你这鬼娃，又是哪儿冒出来的山精树鬼？嘘，我在细细端详对面的大佛，你看他的肚脐眼有这么大，比我比你还大好几圈。大佛？哪儿来的大佛？<笑>你看不见佛，因为你心里无佛，无佛可拜，自然眼瞎。<笑>我堂堂净坛使者。 什么大佛小佛没见过，你才眼瞎。不知先拜拜面前的活菩萨。<笑>心诚则缘到，缘到则佛现。两位施主，不妨在四处找找，好好拜拜。找个屁！建庙就近，见佛就拜，不分真假黑白，那是我师父。我老朱，平生最嫌这些表面功夫。<笑>心不诚，山不开。
心若成，路自来。莫急莫急，再四处看看，欲要做佛事，须有经。老朱明白了，那小和尚让四处找找，是让我们拜四次了。快，奉佛和尚，忒没道理。谁知真假？我住我家的就好。当年过小西天，便是因为师父他老人家以为到了灵山见佛变卖，被黄眉捉了。切，老朱可不上当。小花和尚，能拜的全拜了，路呢？路，路不一直在那里吗？你这鼓着肚皮的秃头小儿，敢唬我老朱？全是光溜溜的山，哪来的路？哎，他有慧根，你心不成？成你个奶奶！哦。你莫不是那老贼变的，专来作弄人嘞？吃我一盘！哈哈哈哈，不拜就不拜，这般气急败坏，修养还不如身边小辈，修是不修？气煞老朱，此路不通，爷爷我公也供出一条路来。你先行一步，我们在山顶会合。
又来一个妖猴。等剥了你这张脸，我也去当个天命人玩玩。Thank you.
换官人，我本是山中，谁料那日出门觅食，中了猎户美，朦胧中见一书生前来，将我救下，带回家中，我动弹不得，心中却满是感激。原想待身体康健，便助他求取功，没成想，那书生难可，我苦苦寻觅，才知他遁入空门。恳求官人取我毛发，化身前往见他一见，解我心中困苦。我知他藏在寺中偏殿，有劳官人。
下香火。很久以前，我与金蝉子还是同门。他是个认真的人，看不得灵山从来祥光瑞暗，山下却遭着苦困天灾。他说，凡诸众生皆有慧根，何以只有你我高高在上，其他人就只配磕头烧香？我说，因为他们不如你。后来他犯了大错，重入轮回，又收了几个徒弟，可结果如何？徒弟死的死，逃的逃，连他自己也躲了起来。要我说，这些句取经的都是废物，信什么狗屁如来，不如我自己来。
坐着大包，正是为迷途之人准备，你且进去误上一误。抓到了，这大豹比以前邪门多了，竟养出了此等厉害妖物。估摸老贼借了大师兄的道行，把这破袋子又缝补了一番。李世生，先杀出去再说。这才是你。侄子，撤！
天与情，
称我为师尊，听命于人算什么？你早先拐了我的宝贝下界，又借大圣之力把我的后天丹儿变成了销魂夺魄的邪宝，还化作我模样，假我之名诓来了许多旧仇，一心逞能报复。大肚皮，我早该猜到是你。恕罪恕罪。哼，拐你一次我信，拐你两次猪都不信。我也不信，谁知这孽畜胆子这么大。我本要亲自收他，不料两位施主先到，不能。你自是福大命大，而他年纪轻轻竟如此了得，这回或许没看错人。莫讲这些不帮衬的话，你那黄眉小儿失足淹死事小，大师兄的东西若是丢了，再找寻起来就难了。你那九齿钉耙，且借我用用。
师兄此番下界倒是去了好久。说人话，这回我又赢了金蝉子。祸乱人心，道果为因。师兄如此执着输赢，可笑可悲。若不能赢，还仗什么因果人心？师
侯不过自封齐天，那四庆童儿却敢自立宗庙，自封世尊。亏得你佛心坚忍，勇猛无惧，竟抵住了他的引诱。那些个星君魔将、高僧大能，一个个乱了性情，坏了道心，真是因为放不下心中的偶像。一路迎霜冒雪，可曾嗅到世人痴心破灭的味道？哥呀，这么好的差事交了我们，你真是大造化！大个屁！这一路挑担磨肩，骨头都累折了。你这快些走吧，休要误了我吃酒。我闻到那药婆有些个怪癖，八节四十都要进补，每次进补必要成亲。有次夫人来此贺喜，挑了面宝镜做礼，名为。赵古镜，且慢。赵古镜，我记得夫人时常念叨，言语间好生可掬来。哎，你听我说完后话。那妖婆拿镜子一照，就失了神，转身就把镜子扔了。夫人因此生了闷气，便不再亲自动手了。捣鼓个没完。老子一路上轿的追马了，谁在里面？我好大胆，不见得和你也敢斗。在哪里都没个亲戚。哪里来的女菩萨？快下来说话。这就走了？还羞死你！